目前它这台机器是在景新花苑那边发射过来的，模拟的。然后我的方向的话，我是在从厂里工厂出来往砧板方向的，镜头切到那边，我们是当然是往这个方向在走的。那现在是3公里多是肯定没问题的。好的。那我现在再往前面走一下哈，再往前面走一走。那目前的话，距离应该有3公里是肯定有的。好的。我现在再往前走，然后镜头跟过来一下。我现在再往前走，我边走边边走边发射。你注意看一下，看什么时候有出现信号中断的，告诉我一下。好的。但是如果有出现信号中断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就可以切进来，切到这个公网的信号发射过来。因为我们这个机器设定了公网优先的，那么通过那个写码工具可以给它改成公网优先。如果有公网信号的话，它会优先接收到。好，那我还要往前面走吗？还是就是放在这边了？你就在那边嘛，我再往前面走，我往前面走一下，你就还在那边，我继续往前面走。好的。你先别动哈，我往前面走一走，好。现在收的效果还可以的，或者说你现在这样，你现在从1数到20，我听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有收到。这个就是双模的机器。当我们这个在户外试机的时候，就是比方说有碰到这边的信号，公网的信号没有了，那你就可以切模拟的机器来试一下。那我现在在用公网的在发射，公网机有没有收到？公网机有收到。收到。那我们这个模拟模拟的话，现在初步测试效果是还可以的。我们大概的距离的话，应该也有个3公里多，